的循环体。当一个器官受损时，会在其他地方表现出来，以提醒我们加以关注和重视。手上四个信号，警示你肝脏出问题了。警示一，指甲。中医认为，肝其华在爪，爪严格来讲是指甲，它的变化与肝的好坏有着密切关系。指甲最容易被发现的就是颜色的异常，甲变黄且伴有舌苔，眼睛也会发黄，就是肝脏受损，肝经内有湿热，肝气郁结所致，指甲容易断裂多半是肝血不足造成的。警示二，中指根部变细。中指根变细，指根缝隙增大，是肝经气血缺乏，中指根变细，手掌色暗红，需警觉脂肪肝。中指根变细，手掌色土黄色，无光泽，肝胆病变可能性较大。如果你的手指有浮肿的症状，说明你的肝功能异常持续时间比较久了，需要及时去医院检查了。警示三，手掌出现泛红迹象。肝不好的手掌一般都有肝掌。在大拇指至小拇指的根部之间的大小余际处的皮肤出现了片状充血，或是红色斑点、斑块，手指按压后变成苍白色，抬手后立即恢复，这种与正常不同的手掌称为肝掌。这主要是肝脏的代谢功能出现了问题。警示四，手背青筋凸起。俗话说肝主筋、筋膜、肌腱，如果手背上青筋暴露，这一性暗示说明这肝不好。我们生活中都会遇到这种，他们容易发怒，没说几句话就拍案而起，龇牙咧嘴，追胡子瞪眼的，都是因为肝火太旺了。日常三个好习惯，肝脏受益一身。一，早起及时排尿再饮水。早上喝水是一件好事，尽管不渴也要喝一杯温开水，这样能促进肠胃蠕动和洗刷肝肾毒素，同时进行通便，防止便秘。喝水后别忘了尽快排尿，可以将累积一整夜的毒素及时排出体外，避免毒素滞留体内，导致肝脏中毒。二，健康早餐不能少。营养专家表示，吃早餐有助于中和胃酸和保护肝脏，减少胰腺炎、便秘等多种疾病的危险。加拿大安大略整体营养学家赫密特·苏瑞博士表示，健康早餐可延长饱腹感，避免肝脏受损。三，别再熬夜。现在因为工作或者是娱乐常常会熬夜，这是非常不利于健康的。因为肝脏在体睡眠的状态下才会进入自我修复的状态，长期睡眠不足会导致身体的抵抗力下降，肝脏也得不到很好的休息。对于已经有肝炎了的患者，长期熬夜还会加重病情。建议大家至少每天11点之前入睡，并且保证每晚7到8小时的睡眠时间。